我要先跟各位分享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就是通常我们做数学的计算，它一定只能用数字加数字，它不可能文字加数字，或者是文字加文字。也就是说，一定要记得要做什么，要做类型的校正。这一看整栏都是文字，好，所以我想没问题。这整栏呢都是文字，这整栏呢都是文字，对吧？可是明明这个村里数啊，数字耶，那数字的话怎么可以是什么？怎么可以是文字？好，所以这个村里数是不是要去做类型的改变？所以点选 ABC， 把它改成数字，变成整数，取代现有。你看，你们因为我到时候一定会跟你们就是分享这个程式的内容，只是现在这套软体非常多的程式是它帮我们写，那你只要会修改那个参数，参数就是那个瓜果里面，我刚刚改的是村里数，所以你去看村里数，它本来它应该是叫做 type test， 它现在已经改成64位元计算的整数，好，就这样子而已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零数一样改成整数，取代现有，户数整数，再来人口统计整数，整数。好，那接下来请问这一栏是什么？这是没有的资料。这里面我为什么说没有资料？例如说请你点这个网项，它全部载入更多还是得到没有资料，所以我们必须要去做移除。接下来就是这一个，这个里面一样也是没有资料，没有资料我们就要去做什么？移除，可以吗？好，我们还没有讲完，我只讲完类型的改变，我只讲完类型的改变。好，你有没有发现？你有没有发现下面还有文章，对不对？这等一下我们要继续介绍，请你们先做类型的一个改变。